关注的宝宝可以点点关注哈。那个刚才分享抽奖活动有中奖的宝宝去联系客服兑换奖品就可以了哈。中奖的宝宝去联系客服兑换奖品。没关注的宝宝可以点点关注哈，左上角的四周啊，小扣关注一下。主播现在腿上试穿的这款是在28号宝贝链接里，有喜欢的宝宝可以去看一下。28号宝贝链接的话，它是一个0D 超薄的这种，脚部位置的话是脚尖透明的长筒袜，颜色搭配的话基本上都是这种拼接款的。没关注的宝宝可以点点关注哈，左上角的四丝袜小扣关注一下。